吃羊肉时搭配什么酒最合适呢？今天就来给大家介绍几种适合搭配羊肉的酒。一、桃红酒仙粉黛或者歌海纳葡萄酒，这些葡萄酒与烤羊肉最搭，霞多丽和雷司令适合搭配风味清淡的炖羊肉，羊肉更适合搭配红葡萄酒。二、白酒，羊肉和白酒可以一起吃，但不能多吃。白酒是以两谷为主要原料，以大曲、小曲、霍夫曲及酒母等为糖化发酵剂，经蒸煮、糖化、发酵、蒸馏而制成的蒸馏酒。而羊肉味甘性温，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糖类、无机盐、硫胺砂和黄素、尼克酸、胆甾醇、维生素 A、 维生素 C、 烟酸等成分，两者在成分上并不相克，可以搭配同食。但由于白酒的酒精度数高，羊肉蛋白质丰富，两者一起吃时不能吃多，否则会引发身体各种不适，建议适量同时为宜。三、黄酒，黄酒酒精含量低，香气浓郁，醇厚可口，还能除去异味，配黄酒可很好去除羊肉的膻味。在烹制荤菜时，特别是羊肉，鲜鱼时加入少许，不仅可以去腥膻，还能增加鲜美的风味。黄酒炖羊肉可除去羊肉的膻味，又入味，还可强壮身体机能，增强抗御寒冷能力。以上就是几种适合搭配羊肉的酒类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和喜好来选择，不过在饮用时要注意适量哦。